大家好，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个风扇维修案例。客人就住在黄大仙，之前同我哋公司买咗一把 Philips FC570 风扇。近排发现风扇使用时自己会熄机，有时遥控按掣嘅时候就冇反应，就即刻联络咗我哋公司跟进啦。Tommy 师傅上到客人屋企，发现客人用紧关灯状态下会发光嘅灯掣，所以就建议客人额外加装一粒微法拉电容。这个改装是不会影响保养的。由于客人是参加了我们全方位安装保养服务，除了保养期内，我们公司会提供这个免费上门维修服务。这一粒电容还会是免费提供一次的。我们立即去片看看当时的维修情况和 Tommy 师傅实地的讲解啦。不过事先声明，不要模仿片入面的测试，因为是很危险。根据电力条例第406条，一定要符合合资格持有有效电工牌照的人士才可以做跟电有关的检查和测试。有少少不是很灵，按一下它会这样跳，这下没反应，它自己会跳两下，自己又响了。自己响，会闪一下，会响一下。好，这个是 Schneider 熄咗灯，这个 Effica 嚟嘅，熄咗灯有余光嘅呢度。这个是开，嗱开佢就冇，熄佢就有。嗱，但依家熄灯状态，熄灯状态咧，落落去嗰条火线度咧。呢条火线嚟啦，凿落去咧一样有电嘅，咩啊？熄咗灯，但系条火线一样有电到嘅，呢个就系呢类灯掣嘅特性啦。咁想解决呢个问题咧，就需要喺供电嗰度咧并联一个微发电容落去，当然啱参数嘅，唔啱嘅梗系唔得啦。OK， 呢、这个。就是一个微发电容，听听会并联落去噶啦。好啦，换咗啲嘢，啊，天花仲未 cut 翻嘅，就换咗啦。咗啱啱嗰啲自開自熄啊個信號問題，飛利浦 FC570。我哋公司嘅全方位保養服務係咪好正呢？唔好猶豫啦！快啲上嚟我哋灣仔門市睇下啦～